组织全国30多家科研机构啊在开展病毒变异的跟踪研究。那么目前全球的数据库当中收集了近15条病毒的这个新冠病毒的基因组序列，那么涵盖全球6大洲的113个国家。通过对这个超过8万条的高质量的这个病毒基因序列进行比较研究，那么结果表明呢，它是有变异，但是呢，这个变异不大，属于正常范围的变异的积累，没有对这个疫苗研发造成实质性的影响。